来刷来看，这个国民党的立委日前提案修法，要来推动不在籍投票，也毋过互民进党的立委质疑是咧替中国的介选开后门。行政院长陈建仁是讲，若要做不在籍的投票，伫咧选务上的公平性需要搁加强。讲目前行政院并无这方面的规划。若国民党甲民众党针对不在籍投票，拢是保持着正面的态度。国民党讲，美国伫中国冒设投票处，民众党是认为会当成为公投开始来做起。人有够济，若拄着选举的时，不管是高铁、机场、车头，拢有真侪人要转去家乡投票，就是无希望浪费手中这张神圣的一票。即摆要投票，唔免遮费气啊！国民党立委即摆又开始讨论外地投票。美国人在大陆有做通讯投票，那这个通讯投票并不是在所谓的什么，有一些名嘴说什么大使馆，就在巷弄里头的咖啡厅。唔那一个版本尔，民众党对着这个便民的政策嘛，真赞成。中选会的主委也讲了，目前的形势并没有困难，所以移转投票是第一个可以优先处理。第二个不在籍投票，现在公民投票也在实施，正在研议中。那这件事情其实还是回到一点，台湾是数位大国，台湾民众党希望的是，我们应该把数位身份认证先做好。若要立场同款，就算要你讨论，嘛引起民进党的质疑。若是连总统大选嘛采纳，那呢恐惊有中国介选的顾虑。如果在中国行使所谓的不在籍投票，可能就是你人不在场的投票，有人帮你代理投票，这样的投票还有可信度吗？要做不在籍投票，我们需要在选务的加强，以及呢如何达成选举的秘密性，而且正确性跟公平性都需要来研议哈。所以目前行政院并没有这方面的规划。行政院话讲了真白，认讲若是要推动，都要先有相关的配套，也毋过嘛引起国民党的批评。讲民进党如果你拍抗中保台牌，是讲不在籍投票人数伫中国部分恐吓真侪，哪硬要办，袂当讲无风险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